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凯文的旅游 Tales。今天要带大家一起探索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——阿里山森林铁路。这条铁路不仅有着悠久的历史，还有着无数的美丽传说和壮观的景色。最重要的是，它刚刚重开幕，所以准备好和我一起踏上这段神秘的古老铁路之旅吧。阿里山森林铁路重开幕。经过15年的等待，阿里山森林铁路终于在2024年7月6日全线通车了。这对于所有热爱旅游和大自然的人来说，绝对是一个大好消息。你知道吗？这条铁路在过去25年间，因为地震和台风的破坏而多次中断。经过不懈的努力和修复，这条铁路终于重新迎接来自世界各地的旅客。这次的修复工程非常艰辛，尤其是42号隧道的重新开凿，这可是费了不少功夫呢。但正因为如此，这条铁路才得以重生，让我们能够再次欣赏到沿途的美丽风光。好了，现在让我们来看看这趟铁路之旅有什么亮点吧。首先，当你坐上这条小火车，你会发现自己彷佛进入了一个童话世界。沿途的景色真是美不胜收，有高耸的沙漠、清澈的溪流和壮观的山谷，每一个转弯，每一个隧道都让人惊叹不已。当你到达阿里山站后，还有更多精彩的活动等着你。你可以参观著名的阿里山神木，这可是台湾最古老的树木之一，充满了神秘和传说。还有当地的美食，不管是阿里山的高山茶还是当地的特色料理，都让人垂涎欲滴。说到美食，阿里山的高山茶绝对不能错过。这里的茶叶因为得天独厚的环境，品质非常优秀。你可以在当地的茶园里品茶，感受茶香四溢的美好时光。此外，阿里山的特色料理如高山蔬菜、竹笋和野菜料理也是必尝的美食。如果你喜欢户外活动，阿里山也有很多选择。你可以参加徒步旅行，探索更多的自然景观。阿里山的步道设计非常适合徒步，你可以在这里享受大自然的宁静和美好。夜晚还可以参加观星活动，阿里山的星空非常美丽，绝对会让你流连忘返。此外，阿里山林铁还推出了全新的观光列车许悦号。这列车不仅外观华丽，还提供客制化的餐饮服务，让你的旅程更加舒适愉快。你可以在列车上享受美味的餐点，欣赏沿途的美景，这绝对是一次难忘的旅程。许悦号的内部装潢非常豪华，座椅舒适，窗外的风景如画。你可以在这里放松身心，享受一段愉快的旅程。列车上还提供各种美食和饮品，让你在旅途中也能大快朵颐。列车上还有各种有趣的活动，如茶艺表演、音乐会等，让你的旅途更加丰富多彩。你可以在这里学习茶道，欣赏音乐，享受一段愉快的时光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我是凯文，我们下次见。阿里山森林铁路等你来探险。